话剧《王府井》是国家大剧院经过两年策划，由郑天伟编剧，任明导演，以王府井这条京街的风云变幻为背景的一部京味大戏，讲述了耄耋鹿鼎红的悲欢离合、动荡变迁，以及活跃在王府井这条街上各色人物的故事。王府井这部剧跨越了1910年至2010年100年的历史，分为上下两部。上部将据点截止在了解放前的1948年。揭匾开始，开始喽！开始喽！自2011年4月首演以来，国家大剧院经典院藏大戏《王府井》已经成为国家大剧院原创剧目的一块金字招牌。经过5轮60余场的热演，不仅在业界获得巨大反响，还创造了几乎100%上座率的票房神话。从2011年开始演到现在，应该是第6轮啊，就是第6次演出，而且演出好像63场吧，63场。我觉得呢，这个跨的这个时间呢，将近2年多时间，有2年多时间。我觉得每一次演出吧，都是有所不一样的调整。起来，我去你，我去你的！蛇年春节之际，国家大剧院集结了国内一线演员，打造豪华明星版《王府井》。为广大观众春节贺岁，著名影视演员张光北饰演男主角童寿春，李成儒饰演王爷，李强饰演外国人乔。该剧编剧同时也是北京人艺的著名演员郑天伟饰演女主角云儿，李勤勤饰演妓院老鸨，赵宝刚饰演赵爷。到第6轮的再看这个作品的时候，跟最开始的时候还是有所认识的不同，可能有些，比方说关于这个戏的处理，包括戏的人物，包括这个戏的主题方面，啊，会有更深的、更深入的了解啊。所以我觉得我们一直在进步啊，就是每一轮演出，我说我们是修正主义者啊，永远在改进啊，永远在提高啊，永远会听到不同的意见。昨天晚上啊。除了新加盟的6位著名演员，剧中的喜爷仍旧由浑身是戏的著名演员王劲松担纲，而萧满金这个角色依然由战卫华挑梁。我是从第1场一直演到了63场，没有缺过一场。越演越想演，我认为这个戏，这个人物我特别喜欢，啊，有深深的感情。也是我年轻期。仅仅在话剧《王府井》的排练现场，就可以真切地感受到诸位演员卖力的表演、不凡的表现。那么，在话剧《王府井》第6轮演出的舞台上，8位著名演员飙戏的精彩画面，就更值得期待。他们都非常的认真，非常的认真啊，非常非常的投入。啊，非常投入，也表现出来一个艺术，啊，对艺术的这种，对话剧的这种比较崇敬，啊，比较崇敬。所以呢，排练呢非常的顺利，啊，还是很顺利，而且也很愉快，很愉快。